最近大家在封一款手机软件，可以让单眼皮的人瞬间变成双眼皮。有网友灵机一动，在网络上 P 了一组单眼皮男星变双眼皮的照片，豆大的标题写着给单眼皮男星 P 双眼皮，红红火火，恍恍惚惚，这真的让大家笑坏了。仔细一看，有些明星加上双眼皮后变得炯炯有神，眼睛也长大不少。不过这其中的亮点，你滑一滑发现李荣浩变成双眼皮之后，眼睛突然变得无敌朦胧，眼白的部分全部都消失，只剩下迷蒙的黑眼珠，这根本就是漫画人物啊。很多网友看了都忍不住大笑留言，李荣浩哈哈哈哈，李荣浩就不要强批了，哈哈哈哈！还有人替李荣浩配个 OS， 不了，我还是小眼睛单眼皮好。这位网友的搞笑行径造成大家热烈回响，也让李荣浩再度登上话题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